第一个动作看好了哟，我们将我们的双脚打开，我们做2个 U 型胯，蹲，右边勾起来，蹲，左边勾起来。我们的脚后跟呢，可以跟着转一转也行，不转也可以。将我们的手往后吊，肩膀和胸口是这样立起来的哈，立起来的。好，下巴呢微微的抬一点点，这是上半身的动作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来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看好是什么动作？将我们的手呢捏一个空心拳，放在你的胯上，将胯从左边开始，经过前边，往右后左这个方向转，2、2、3、4，看见没有？转一大圈，做一个转胯的基本功，经过前边，前边往右后左这个方向去转，5、6、7、8，做2个胯部的定点，5、6、7、8，做3个点点点点点点的基本功。接下来我们第3个8拍，看好了哟，做一个云手的动作，左手摸头，右手挥开，云手的基本功，左手摸头，右手挥开，然后再下去摸大腿，左手就在这儿，就不管它。来看一下我们的脚，左脚踩一下，把右脚勾起来，右脚勾起来，同时呢，身体是面向我们的脚方向，斜脚方向，然后再下去，把你的右脚伸下去。我们后边这一条腿呀，它是弯曲的，这个腿是伸下去伸直的，这样下去就可以了。好，手和脚一起，准备5、6、7，走，挥开，然后再下去，就摸到你的腿上，同时把你的身体也掉下去，然后准备做甩头起的动作。好，完了之后，将我们的头发往后背上甩，做一个前甩头起身的基本功。6、7，走，甩头起，勾起来，勾起来，胸往前顶，塌腰下去。好，摸起来之后，我们讲完好不好？然后把你的脚收回来，拍下去，再撑一下。好，有一个角度，你看我们刚刚脚是这样直的，对不对？直接收回来就可以了，放下去就可以了，手再拍到大腿上。好，这个看一下我的侧边，你看侧边就是这个样子的。第4个8拍看好了，完了之后呢，我们把左手摸头，右手再用你的云手再带一个，就再做一个云手，再做一个云手，这是手的动作。那我们的胯呢，现在是面对左斜角方向，对不对？把胯往你的前右后左方向转一圈就可以了，然后你的脚是蹲着的转胯。6、7，走，前右后左转一圈，手和胯一起，5、6、7，走，4、2、3、4，移过来，然后退脚，5、6，右脚往后退，手往上举，7、8，然后就定住。这就是我们的4个8拍。定住了之后，我们就往前走，运用的是爵士舞蹈里面的向前走的步伐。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接下来我们下面一个动作了，收脚了之后，将我们的左脚踩开，一踩开就搓大腿，往下蹲，背要立起来，肩、胸、背整个人是这样的。好，然后再关过去，手就丢起来，顺手就摸你的左脸，膝盖呢可以靠在地上，屁股呢坐在脚后跟上面，手就顺势从你的左脸上摸下来。好，摸你的左脸的时候，如果你可以做 wave， 还可以加个 wave， 1个、2个，做2个。完了之后，接着将我们的右手右腿撑开，然后再换左手左腿丢过来就可以了。看一下我的腿，也是屁股坐在脚后跟上面，膝盖呢它是不受力的，懂了没有？你看我是放在地上的，但是它一点都不受力啊！哎，不要整个的跪上去了。5、6、7、8，直接提臀起，5、6、7、8就站起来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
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接着用你的右脚踩，转左胯，转左脚，同时你的胯往左边挤过去，踩左脚转右脚，这又是我们原地的一个踩脚扭胯的动作，跟坐胯的基本功是类似的。踩右脚，右手拉起来，踩左脚，左手拉起来，然后加快4个，手往下走，1、2、3、4，就结尾了。5、6、7，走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好慢。好，再来一次，转过来，上、下，好，走、退、摸腿下，转过来，1个、2个，再来一次，摸臀旗，来，右边、左边加快。